沉浸式炫爆浆套餐，少爷登场。我抓抓，今天给本少爷吃点啥？鹌鹑、猪里脊、羊蛋蛋、鸭脑壳、猪心、冰糖萝卜、红富士、鸡的蛋、干豆、西葫芦奶冻、彩椒。今天又光盘了，姨姨问我乖不乖，羊蛋蛋爆浆了，少爷登场。我爪爪，今天吃点啥呀？妈妈后切牛鳞、羊蛋蛋、鹅胗、鹌鹑、鹅掌、彩椒、西兰花、紫薯奶冻、香菇、蓝莓、蘑菇粉。拜拜姨姨们。
你见过会自己磕蛋壳的小狗吗？少爷登场。我抓住，今天给本少爷吃点啥呢？羊里脊、鸡小胸、桂林炖牛排、猪食管、兔肾、鸡的蛋蛋、西兰苔、水果萝卜、西芹、紫薯奶冻、花生酱奶盖饼干、鱼油。拜拜姨姨们，小狗也吃上了辣椒酿肉。少爷登场。我抓住，今天给本少爷吃点啥呢？鹿肩肉、鸭大胸、鸭脑壳、狗狗版彩椒酿肉、西兰花、干冻、南瓜冻、花生酱奶盖鸡肉饼干。
吃光了，姨姨们我乖不乖？小狗的健康大餐，少爷登场。王爪爪，今天给本少爷吃点啥呢？羊里脊、鸭大胸、大松山鹌鹑、鸭胗、沙丁鱼、鸡的蛋蛋、玉米笋、水果萝卜、红富士、草莓奶盖、花生酱饼干。都吃光了，姨姨们我乖不乖？